暗处种下了因果。时间的奈何，明明纠葛。倘若燃尽星火，总拱手天下如何？历历过往，唯有相思寄托。我念着你，深深寂寥，不眠中停泊。人间烟火，星河暗涌，沦陷于逆流转烟波。我念着你，三生石畔，奈何桥边过。看月色长夜，与你皎皎灼灼，一高楼忘我。看月色长夜，与你皎皎灼灼，一高楼忘我。古奇善该流行了。哎呀，没事，来日方长嘛。不过太子殿下因为此事就觉得愧对于我，其实我也不吃亏。哎，那今天这桌酒席就当是太子殿下你请喽，快坐吧。我今日还为殿下安排了一场好戏。人呢？哎，来了来了，来了来了！哎呀，你看，小的来晚了，请太子任大人恕罪。哎呀，没事没事，来得正好。我本来想跟你把酒言欢的，这不是怕你尴尬吗？贴心啊！今天两位想听点什么？随意。哎，我听说最近有一个话本特别的火，叫什么“绝色水匪任安乐，3万水师求太子”，有吗？这个本子实在是太火了，小的托人买了好久都没买到。这个，要不今天我给二位讲一个安宁将军镇守边疆、定西北的故事，怎么样？就这个了。好，放着安乐不要，要什么安宁啊？话说，当今皇上有位公主，英姿飒爽，巾帼不让须眉，驰骋疆场，无往而不胜。她便是长公主安宁。这安宁公主自幼极爱习武，12岁便在秋寿宴前技压群雄。皇上大喜，问其所愿。公主不要金玉满堂，不要绫罗红妆，唯愿远赴西北，太子殿下镇守喝一杯边疆。公主此愿虽让算是入情入理，认真听书。大晋以武开国，昔日太祖这么一板一眼的话本，有什么好听的？也总好过某些添油加醋、唯恐天下不乱的话本。这期间用何止之御训，更许多女主妇，只不过急跳四江，苦寒人却。这是赏你的。谢殿下。继续，有任何情况都不要停。遵命。西北之地，毗邻北秦。大晋与北秦虽然停战多年，但边疆散寇时时骚扰。这6年，也多亏安宁公主每战必出，一身骁勇，才保得百姓安宁。话说这日，北秦流寇再度来袭，安宁公主一催战马，飞赴疆场。如此吹捧，该不会是皇家御用出品吧？不必妒忌，你和他应是英雄惜英雄。你不惜眼前人，你还要我惜别人啊？如今于他却是一派依然。只见他头戴长翅金雕，身披银红战袍，胯下踏雪乌坠，手执圆月豌豆。见到那贼寇，
口中不失彬彬有礼，果然方显大国风范。你就是任安乐。安宁，你怎么回来了？你的账一会儿再算。哎呀，这难道就是传说中的安宁公主？没想到这性子可比画本上的粗鲁多了。找打！安宁，别胡闹，让开！我乃当朝太子，我只听将军号令，我不想伤你。看吧，太子护我不护你，厚颜无耻！不是跟你说什么情况都不要停吗？继续。安宁公主虽是笑脸迎人，但下手却毫不留情。他横刀策马，连连逼向敌寇。刀光一闪，略作掩护，左手却是一挥，掌风球劲，向那贼寇当胸袭来。说好的笑脸迎人呢？听他添油加醋，上来就打，哪有什么将军风范？对付贼寇用不着手下留情啊！你刚刚说什么贼寇？我可是朝廷命官。是吗？我这一路可是听了不少你骚扰太子的事迹。好巧，我也碰巧听了好多吹捧你的马屁。我不稀罕虚名，只要你的命。我的命很贵，公主怕是要拿自己的命来换。长公主，有胆跟我来！住手，将军！打得不错，的确过瘾。安乐，安宁，属下未能拦住太子，请将军责罚。以他的功夫，你能拦住片刻便不错了。你刚从西北回京述职，这还没面见陛下就闹成这个样子，成何体统？对呀，我还以为只有我的出现才能让一个地方变得轰轰烈烈、寸草不生呢。只有你不服啊？当然。再比划比划，谁怕谁啊？来啊！来，干杯！啊，再走一个，酒量不错呀。来，打得敌寇屁滚尿流，你干过几桩？哎呀，别提了，不少。男人对你服不服啊？当然服。来，那男人们仰慕不仰慕你？
混岔了。其实这男人的仰慕吧，我也不在乎。我安宁弯弓征战，为我自己，更为国泰民安。我任安乐就不一样了。我任安乐虽有一座城寨，3万水师，但为了太子殿下，我通通都可以双手奉上。太子殿下，安乐的心意你是明白的，对吧？跟我闹矛盾呢。太子殿下，你明不明白？你说句话呀！明不明白？任安乐，你虽志不在边塞，但你知难而进，我安宁佩服。所有人都给我听着，我任安乐，我安宁，我们情投意合，今日在此结为姐妹。为了庆祝这桩喜事，你们今天所有人的酒，我全包了。刚刚回来就砸酒楼，跟任安乐拜把子。现在好，满身酒气的来见朕。安宁啊，你还要不要半点名声了？不说话，大将军了，出息了，不把朕这个皇帝放在眼里了。陛下，我在沙场出生入死，连命都可以舍，还在乎什么名声？安宁啊，安宁，你瞧瞧你这个样子，还怎么能够招上驸马？我招驸马做什么？他是能带兵打仗，还是能治国安邦啊？你跟朕逞能耐了是不是？好啊，等你输完之后，不准回西北了。我是西北守将，怎可长期不归？西北不止你一个将军，北秦积贫积弱，离了你也翻不了天。行了，赶紧给朕招个驸马，多生几个小外孙。愿意滚多远就滚多远。我告诉你，不可能！我绝不会嫁人生子，庸碌的过完这一生。给朕站住！站！安宁不肯嫁，太子不肯娶，你们呢？一个个好似尽忠尽俭，实则心存私利。看看，这个也是。忠义侯之女，柔家成性，贞静持恭，而玉貌雍和之用，堪配清宫。朕这几日所收到的所有折子，有一半都是恳请太子完婚，而其中的大半又都是在举荐你忠义侯之女堪配太子。微臣确实不知啊。我大晋的官员们，从什么时候开始，对太子选妃之事如此上心了？陛下，微臣以为，太子乃一国之本，殿下一日不婚，那国本将一日不稳呐。太祖曾有遗旨，太子殿下空悬太子妃之位，等待帝家孤女，如此僵持，并非良策。当务之急，应尽快择一良善女子与太子大婚，方是迫在眉睫之事。右相，你是太子的老师，对于太子的良配，你有什么想法？陛下，此事关键仍在太子。这绕来绕去，不还是一切照旧吗？左相，说说你的想法吧。陛下，太子品性高洁，为人端方，
若微臣有适龄的女儿，也希望入选呐。故众臣举荐忠义侯之女，并不意外。任大人有着睹物思人的闲情，看来还是不够公务缠身呢。这个玉如意是当年韩烨籍贯的时候，韩仲远送给他的，他甚是珍惜。但没想到却被你抢了过来。如今你接管了大理寺，再加上我刑部任你差遣，还有韩烨的御史台护你身侧。你也算统领三司了，那接下来打算如何？接下来，穆天府府尹钟礼文。古云年在江南的内地？正是。当年帝家含冤，他可是帮凶，可是如今看来，他倒是摇身一变，成为了穆天府府尹，而且还利用水利修缮之事，勾结工部。甚至混得倒是如鱼得水。据说有一份8万帝家军名单，便藏在他手里。不过这一回，我们想的倒不相同了。你之前得罪了古云年，他先是刺杀你尸首，后面肯定不会善罢甘休的。若被他察觉你的身份，既然我已经选择了这条路，自然是不会后悔。但我得护你周全。你想迎他入京？没错，那位假弟子元下山之后，他便是你最好的掩护。如此一来，更难有人将任安乐和弟子元联系到一起。还有，古云年如今想扳回一城，他联合各朝臣对韩烨施压，还鼓动后宫要把他的女儿送入太子府。哼，这古云年想的倒是挺美的。他这样做，既是针对你，又是挑拨韩烨父子关系。不过韩烨太过执着于帝韩的旧约，若是我们能把弟子元送下山，凭太子执念或能乱中取胜。越乱越好。只是我以3万水石求聘，太子妃之位，岂能绕开我？母亲，每次内侍来报，都说你忙于国事。忙于国事，怎么连家事也管不好啊？这些日子未曾给母亲请安，实因我是说，这太子都20多岁了，还未大婚。他的婚事都快成为大晋国头号笑话了。儿子未必不想催他，可是这么多年来，他一直拿着先皇的遗诏作为借口来推脱，儿子确实不好说些什么。太子他不懂事，你也不懂事吗？当年你父亲糊涂，草草地定下了一纸婚约，难道你也要继续糊涂下去？太子的婚事是家事，更是国事，岂能被一个帝家女给耽搁了？孙嬷嬷，王公贵族的千金小姐，京城里适龄的大家闺秀，庚帖都在这儿了。我就不信，
还选不出一个太子妃。这大晋的适配女子都在这上面了，选一个吧。太子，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臣婚姻之事，信守皇祖父之诺。守诺？你倒是活得自在，可朕呢？你知不知道，这些日子前朝后宫都在给朕施压，都在问朕，为什么不给太子你婚配啊？臣不孝，让陛下烦忧了。你是不孝？你看看这天底下，哪还有像你这么大都不成婚的儿子？你是太子，生在天家，这家事便是国事，你不愿，你就不怕天下人说你不忠不孝吗？臣娶弟子园，乃是全了皇祖父之愿，如此便是尽孝。如陛下所说，生在天家，家事便是国事，臣尽孝，便是尽忠。你给朕闭嘴！臣再求陛下成全。出去！殿下，寒夜守诺之心，坚若磐石。唉，陛下，请用茶。太子选妃，怎么能少了我这3万水石求娶的任安乐呢？太子殿下，我来给你解围了。大理寺卿任安乐，拜见陛下。嫔身，仁卿见朕何事啊？安乐是来赔罪的。仁卿何罪之有？安乐一心想要讨好殿下，查案心切，就把侯府的嫡子给绑了。这一上来就惹了这么大的祸，还望陛下可以原谅安乐初入京城不懂官场之道理。大理寺掌管天下刑狱，判世间善恶，你秉公执法，何罪之有？陛下，这是在夸安乐？那也就是说安乐就不用赔罪了？多谢陛下。你为什么觉得朕会给你治罪啊？我听说忠义侯的女儿要嫁入太子府，我就在想，那我这嫁妆打了水漂，我还得罪了忠义侯，岂不是就应了那句竹篮打水一场空，赔了夫人又折兵吗？我就……前些日子你求嫁，却未婚配，如今的会试舞弊案办得漂亮，朕怎么会怪罪于你呢？朕倒觉得你是块当官的好材料。哎，不，安乐入朝为官，其实是为了可以配得上太子殿下。我这不听说这太子妃可能是旁人了，就不管不顾的过来了吗？如果让朕来选，朕还真觉得你是太子妃的合适人选。只可惜啊，这选妃的毕竟是太子。现在安乐愿意嫁，但是太子殿下却不愿意娶。哎，不如
就将这太子大婚变成太子选妃，算我一个。让那个弟子元也加入进来，这样算是给彼此一个台阶下。任安乐，你为何当太子的说客呀？哎，这不叫说客，人都是为自己着想的。哎，陛下您想想，我呢是想要做太子妃的人，那我必须得迈出这第一步才行。这太子他不愿意完成这门婚事，现在他就只盯着弟子元一个人。此事确实无解。有解，解法就是太子选妃。只要让弟子元入局的话，太子殿下自然也会欣然入局。太子殿下，接旨吧。本朝众道统以应乾坤，天命阴阳不可或违。今太子韩晔适逢华岁，何纳妃嫔？故朕昭告万方，凡女及姬，姿容端秀，皆可成名验身，候选太子妃。谢过陛下，臣心意已决，恕不能接旨。帝是子元，上承于天，私得重任，亦在此次选妃之列。钦此。陛下同意他下山了？是啊，陛下同意让弟子元下山了。你竟然真的做到了！殿下，接旨吧。臣接旨。来，安乐可是跟着殿下从晋南跟到了京城，以3万水师作为嫁妆，只为求取一个太子妃之位。殿下倒好，眼里心里都是那个岱山上的弟子元。殿下想要什么，安乐都会为殿下做到。殿下头疼东迁流寇，安乐便帮你把他们给灭了。殿下头疼大理寺冤案，安乐便代替裴瞻亲自上阵。殿下的太子妃非弟子元不可，于是安乐便求着陛下将那岱山上的弟子元给放了下来。只是太子殿下，你以后可不可以不要只盯着弟子元，也看看身边的任安乐呀？漫天的夜下，照彻了夜幕，雪落了白头，期待你回眸。若今生不渡，会与你被命运所眷顾，怎奈一生长长不过相思苦。如今韩仲远已松口，让弟子元下山。山上那位准备的如何？10年前并无蹊跷，只是偶尔会向往外面的景色。如果她是个听话的妻子，我们便给她自由。大人，还有一件事有些古怪。说。与弟子元一同长大的安宁公主中住了任安乐。安宁公主与弟子元幼时共同授业，交情颇深，却在帝家灭门后几日大病一场，身边仆人亡故，此后便奔赴西北，一直未曾回京。那就找个时机试他一试。子元，陛下现在准你下山，我的心情是既惊喜又害怕。
快点，我们去假山后面玩。好啊。紫渊和将军是昔日好友，如今他回京了，你应该高兴才是啊。我自然是欢喜啊，只是小时候比武总输给他，不想又在他面前丢脸。10年了，这座静安侯府终于要迎回它的主人了。只是不知这次回京，对他来说是福还是祸？将军也离京多年，一直待在西北，这是为何呀？自然是喜欢西北啊。在西北自由自在，骑马射箭，好不快活，不像皇宫这般无趣。的确，只有皇宫才会养出这种无趣之人。但据我所知，将军儿时性格温顺，怎会喜欢待在那种蛮荒之地呢？是紫渊让胆小怯懦的我知道，何为山河壮丽，海阔天高。紫渊参见安宁公主，这是紫渊为安宁公主准备的见面礼。哇，这是什么呀？真漂亮，好漂亮啊！您是大晋的长公主，有朝一日当翱翔于9天，看万里山河。果然有故事。任安乐以3万水师为聘，造了声势，又以科举案立威，赢了民心。这任安乐已经占据天时地利人和，这太子妃之位，自然唾手可得。只是以任安乐的身份说过的话，立过的誓，全都不作数。那你可知道为何你又重新成为热门人选？是安宁中住了你。或许你可以邀他来凌香楼听听曲子，再跟他好好的交交心。酒后吐真言。安宁，安乐，你怎么来了？如此良辰美景，岂可辜负啊！有你在，勉强算是良辰美景。是不是不开心啊？没有，不开心你就说出来。我这个人啊，只听不劝。你既然不劝，那我说有用吗？人在郁结的时候，自然是要别人安静的倾听才好。10年前，我有一位非常要好的旧友，因为一些原因，陛下下旨将他满门抄斩。那位旧友虽得以存活，却也与我远隔千里，不能相见。自那之后，我始终心怀愧疚。我替他征战沙场，却也只是一厢情愿。我心知自己欠他的，此生都难以偿还。我怕他卷入漩涡，可我却无力阻止。安宁，你说的这些，他都能感受得到。
别不开心啦。走，带你去凌香楼玩。压人安乐，压人安乐！我听说你近日重压了我，为了表示感谢，我请你看这凌香楼最美的花魁姑娘，让她陪陪咱姐俩，如何？花魁，任安乐，你可真是个人才。那可不是，见惯了那些军中的糙汉子，也得看看京城里最美的花魁姑娘，咱们换个口味。好，那就去见识见识。要是真的不错啊，咱们今天就包场了。走着。殿下，殿下，何事啊？行色匆匆。安宁公主和任大人又结伴去了凌香楼。嗨，我还以为是什么大事呢。他们俩在凌香楼不打不相识，结下姐妹情谊，就地重游，小酌怡情，正常正常。可安宁公主扬言要在今夜包场。荒唐1、6，我就不信你比我大。来看我的，2、5、6，我闷一手，我下。哎呀，喝，干了啊！我，哎，姑娘呢？2位小姐稍安勿躁，琳琅小姐还在准备之中。不急，夜长得很呢。我来，再来。将军，谁啊？竟敢擅闯！哎，这不是你的人吗？是啊。冷北不是将军的人。这到底是什么情况啊？到底是还是不是啊？什么意思啊？不想干了？属下是将军的侍卫，刚才误会了任大人的意思。哎，这事儿就是我的不对了，你们先别吵，下次我就直接问，他是不是你的贴身侍卫？任安乐，起开！好你个任安乐，竟然敢取笑我，人家可看着呢啊！不过我跟你说啊，有这份痛快劲儿，任安乐，今晚定能一醉方休。那当然。大人，属下要去见那2位了。安宁不喜浮华，还是淡雅一些。琳琅，你要做到让所有人都喜欢。您似乎不太情愿任大人做太子妃。任安乐的目的从来就不是做太子妃。准备的如何了？琳琅准备了3、5支擅长的曲目，供2位大人挑选。曲子不必那么多，1首就够了。哎呀，这姑娘每次都这么难请，她要是再不过来的话，我们可就一点酒都没有了。我去看看。不得了了嘿！哎，
我可看得一清二楚啊，这还不叫贴身侍卫啊？他刚才可是一把就把你抱过来了啊！看错了，看错了，怎么可能看错啊？我眼睛看得起。二位小姐，琳琅姑娘到了。小女琳琅，见过将军，任大人。安魂，小时候，紫园也弹过。太子殿下，好曲。主一掷，这颗心怎能安放？倾我所有，敛起锋芒。你似心上缘，只渴望不可念想。耗尽此生，又何妨？抖落一身风雪，愿光为你停留。不谈风月，我陪着你把命运紧握。是我年少久违的梦，微光倾尽了我。若此无悔，来世重逢，如何记得？不舍，将你的笑脸守望，终有别离，别遗忘。我为你抖落一身风雪，愿光为你停留。不谈风月，我陪着你把命